各位观众，我是大有哥。那今天来到县西，我们已经准备好，现在要下第一杆。那今天准备的饵料是我们的小卷，还有青铜，双钩，试试看。现在一直抬了，抬个变轨啊！这个要判断重鱼有点困难，除非力道很大。小花一只，放鱼哦。
大的哦。这样也能双攻啊！一只黑雕，一只回形啊！哦，开始涨潮鱼就来了。
我们今天就到这边了。好，那现在已经开始涨潮，重点是风好大。那我们今天算还不错，有钓到一只大货。好，影片就到这边了，好，谢谢大家。